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现在已经入冬了，也就是说接下来的天气会越来越冷，气温会变得很低，这个时候人也非常容易生病，特别是对于老人和孩子，经常出现咳嗽、嗓子疼。因为冬季很容易引起上呼吸道感染，所以在这个特殊的时期，咳嗽的问题会更加的严重。在日常生活中，我们一定要做好防范，时刻保护自己和家人的健康，提高自身免疫力，让疾病远离我们。其实在生活中出现了咳嗽，严重的时候是需要吃药的，但如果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通过一些食疗的方法来缓解和预防，这样就能够避免大量吃药给我们的肝脏造成一定的损伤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食疗方法，这个方法非常的简单而有效的预防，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2个百香果。百香果不仅是水果的一种，更是非常难得的药果。百香果是药食同源的食材。现代研究表明，百香果中散发着香蕉、石榴、橙子、菠萝等几十种水果的香味，含有不低于165种营养成分，多种氨基酸、维生素、果酸、尼克酸、抗氧化成分、酚类等化合物，而且还有不少成分含量在诸多水果中都属于佼佼者。冬天里经常吃百香果，有助于排毒、养颜、润肺、止咳、安神助眠、延缓衰老，提高身体免疫力。用百香果泡水喝，能够消食、化痰、止咳、生津，味道非常的美味，酸酸甜甜，老人孩子都特别的爱吃。百香果中含有的氨基酸有助于清热解毒，咽干、喉咙沙哑、干痒的时候，都可以去喝一些百香果茶。不仅于此，百香果还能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因为它含有粗纤维，能促进排泄，减缓便秘问题，还能够排毒养颜。百香果具有净化机体，避免有害物质在体内沉积，起到改善皮肤、美化容颜的作用。百香果的香味含有香氛成分，具有很好的安神作用，能够防止失眠，还可以抗疲劳。百香果富含尼克酸成分，能起到很好的抗疲劳作用。所以说，百香果是一种非常神奇的水果，吃法也很广泛，可以做各种点心、甜品，还可以用来煮水喝，也可以直接生吃。百香果的话，我们用清水把表皮清洗干净，然后给它对半切开，先用勺子把里面的果实装入碗中备用。果皮的话，我们切成小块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准备1小块的老姜，先把它放入盆中，用清水把表面清洗干净。生姜是我们每天都在吃的一种调味品，这种普通的厨房调料在传统医学中还被誉为具有止咳、抗炎，甚至预防癌症的神奇作用。生姜中所含的姜纳素、姜油酮等活性成分，赋予了它那些令人称赞的健康益处。生姜不仅仅是食材，更是日常健康管理的一个秘密武器。生姜中的营养成分极为丰富，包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镁、钾、铜和锰等矿物质，以及特有的姜纳素。姜纳素是生姜的主要活性成分，科学研究发现它具有强大的抗炎和抗氧化的特性，咳嗽的小帮手。长期以来，生姜被用来缓解咳嗽和感冒的症状。原理在于姜纳素能够促进唾液分泌，缓解咽喉肿痛，并通过抗炎作用减轻喉咙的炎症。
所以当我们喉咙痒、咳嗽、咳不出来的时候，适量的吃一点生姜之后，立马就能够得到缓解。生姜刷洗干净表面的泥土就可以啦，用清水彻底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得越薄越好。然后先把它放入锅中，再把百香果皮也一起放进来，加入大约2碗左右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将它们煮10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搅拌搅拌，再用漏勺将里面的百香果皮和生姜片给它捞出来，捞干净不要了。然后再把这个百香果的果肉给它倒进来，继续煮上2-3分钟左右，把里面的水给它再次煮开，就可以关火啦。煮好之后呢，最后就剩下大约1碗左右。装好之后，我们加入1勺这种蜂蜜，蜂蜜最好选用土蜂蜜。蜂蜜作为一种天然的食物，含丰富的营养成分和抗菌物质，被广泛认为是一种有效的止咳良药。蜂蜜中含有多种抗菌物质，如酶、花粉和苯酚类物质，这些物质有助于缓解咳嗽引起的炎症和刺激。蜂蜜还具有粘性，能够在喉咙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减少刺激感并缓解咳嗽的症状。蜂蜜的药理作用比较广泛，其中最主要的就是润肺止咳啦。蜂蜜能够滋润肺部，减轻咳嗽症状，这是由于蜂蜜中的有机酸和矿物质能够刺激人体免疫力，增强身体抵抗能力，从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此外，蜂蜜还能够抑制细菌生长，对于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是有一定的治疗作用的。对于一些咳嗽症状，如干咳、喉咙干痒，适量的饮用蜂蜜水能起到很好的润肺止咳作用。不管是老人还是孩子，到了冬天天气寒冷，特别容易感冒和咳嗽，有些人或者是一咳就会咳上1-2个月，特别折磨人。所以在这个寒冷的季节，我们可以多给家人煮来喝，酸酸甜甜的，小孩子也特别喜欢喝。但是如果血糖不平稳的中老年朋友，就建议不要喝啦。好啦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